我在我们湖南怀化通道县城，跟朋友合伙投资了60多万，开了一家动物医院。今天开业，我们过去看看，然后聚一聚，吃餐饭一起，带大家去看一下啊。我们是一个小县城，我们通道还没有动物医院嘛，我们几个就商量着一起合伙了通道的第一家动物医院。地址的话也是挺好的一个位置。这里就是我们的洒水广场，平时有些什么活动啊，都会在这边呢，小孩子这边游玩啊。就在我们这个阿萨雕像的正对面，就是我们的门店。装修好之后呢，我还是第一次来。货架上都是宠物粮食。然后这边还有洗护区，猫的洗护区，还有狗狗的洗护区都是分开的。还有化验室、手术室，还有这边的隔离室、洗手间。还有输液。面积还是挺大的，有100多平方，将近130多平方。看，不光人要看医生，小动物生病了也要来看医生。这个是我们的店长。还有一个我们忘记了。看这些小衣服，像我们小孩子穿的一样，很漂亮。小裙子，看，还有一只可爱的小猫猫。我现在带大家去看一下，在里面帮猫猫洗澡澡。我戴个口罩先。洗护区，小狗狗洗澡，好享受。那边还有一只狗狗也在洗澡呢，隔着玻璃看吧，我就不进去了。里面有一只狗狗在做手术，这只狗狗生病了，黑黑的狗狗。它生病了，现在给它打吊瓶。那恒温箱等于就没办法火对食物现在体温下降，所以我恒温，然后就给它炖煮完等哦，这个是恒温箱，里面还放一些狗粮，还有一些水，真的比人的待遇都好。比我们待遇都好啊！里面恒温的，它也不会冷，也不会热。看里面的设备，应有尽有。看，洗干净了，好漂亮哦！